这个要怎么装啊？哇！哦，怎么会断掉？觉得这只怎么样？这张好看啊。好帅吗？嗯，帅，蛮帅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达呼。今天呢，又要来跟大家开箱公仔了。那这一次这一只呢，是 SDS 跟简克工作室他们一起联名推出的炼狱杏寿郎，又是我们的岩柱大哥。那这一只我等的时间差不多也是半年左右，因为其实我有点忘记我大概是什么时候订的，但是我感觉这一只比上一只简克的还要再快一点点。那这一只的价钱加了国际运费，差不多落在8000出头，多一点点，心痛。好，那我们就赶快来开箱吧。这一只还好，这一只放了2天左右就开箱了，上一只放了1个礼拜左右。好，终于把它拿出来了。这一次的外包装其实跟上一只简克的差不多，但是这一只有质感蛮多的。那我们就来把它拿出来了。妈妈，这太难拿了。谢谢。它这一次有给这种魔鬼单，上一次都没有。感觉开公仔不管是开了几只，都还是会很开心。好，我们要打开咯。哇！那我们就先把所有的配件都先拿出来。这一次的地台超级重，我找一下日轮刀的部分。我妈现在在偷看我。这一只有2个头雕，所以价钱也比较贵一点点。大哥的本体在这里，头雕，我们先一起不要看。这一次也是有 LED 的，哇！这一次的这个做的非常好，这样子一样，大家应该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点。那我们就先从它的地台开始，它的地台真的超级重。那这个就是地台的部分，这个地台的部分是下旋一的招式，然后这边有无限列车跟火车，但它不像岩虎那一只是做整个都是火车的样子。这个下旋一招式的部分，我觉得做的这边有写炼狱杏寿郎，我个人是觉得它这个旁边的这个浮雕的部分还蛮帅的，然后还有它这个炼狱杏寿郎做的这个渐层，我觉得也很帅。这个石头的部分也有做一点火光的导引，我自己个人是很喜欢这种火光的导引。这个就是地台的部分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这一次的，哇，我觉得这一次的质感真的做得很好，而且它很厚。然后我买的是434只，它总共就是488只，该像这样子。然后后面是这个质感真的很不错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看它的披风的部分。简克那一只的披风的渐层感，我自己是觉得做得很好。那这一次的我不知道会不会一样也那么好，我们来看看。我后来把那一只简克的放在房间之后，我觉得它的披风根本就是接灰尘第1名，上面全部都是灰尘。这一次的披风的渐层感，我觉得没有上一只简克的做得那么好，就是它的这个渐层感的部分，给大家看一下上一次简克的，大家有看到它的这个渐层感。大家有看到它这个渐层感，我个人觉得做得很漂亮，也很好看。是 DS 的就做得没有那么好。大家如果有买简克这一支的话，可以告诉我为什么它前面这2个火焰的特效键的部分会一直掉吗？它已经掉好几次了。我们来看日轮刀的部分，这一次日轮刀的部分，我觉得就比简克那一支做的好蛮多的，而且大家看一下这个字样。就清楚很多，而且这一次有做对，就是只有一面有恶鬼灭杀的字样，然后上面一样是做浮雕，然后它整体的材质是铁的，
但是我觉得它这个火焰的部分，为什么会有一圈黑色啊？这个日轮刀的部分整体的质感，还有它这个浮雕跟恶鬼灭杀的字样，我觉得质感都很不错。这一个也是有做火光的渐层。我们来看一下大哥的本体。这一次大哥的本体，它拿起来是蛮厚实的，而且我觉得它的整个的厚度都有做出来。大家看一下它这个大腿的部分做的还蛮刚好的，但是身体我是觉得有一点点薄啦，我希望可以再厚一点点，因为大哥就是要壮壮的感觉嘛。它的这个身体的部分，这边也都有做火光的渐层。它这个衣服的皱褶，头雕的部分呢，我们最后一起来看，因为我真的很期待它的双头雕。这个呢，就是它后面的那个火焰的特效，这个通透感做得很漂亮。然后它这边就是有一些可能是无限列车的残骸之类的东西，这边都有，我觉得做的还蛮精致的。接下来呢，就进入到头雕的部分，因为这一支 SDS 他们是跟剪克工作室一起推出的嘛，所以我还蛮怕，就是这一次的头雕跟上一支买的头雕是差不多的，很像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没有战损版本的头雕，我觉得这个头雕也是做得很好，就是那个神韵有出来，但是缺点一样也是脸太白。然后这一次的头雕跟上一次的比，我觉得这次做的还蛮精致，大家有看到它眉心跟眼睛这边的细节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战损版本的头雕。GK 后来就出了很多炼狱杏寿郎的公仔嘛，然后我就是看来看去都觉得差不多，就是那个样子。除了就是有战损版本的头雕之外，还有他跟蚁窝座对打的那个版本之外，我觉得其他其实都差不多。然后我就看到这个战损的头，我就觉得真的太帅了，所以我就很想要这一只。大家看一下这边是不是有一角断掉了？就是它的末端应该要是红色的，但是它变白的。我看到了，在这里真的断掉了。啊，它真的断掉了耶，要怎么办？头雕是可以换的吗？天哪，怎么会断掉？我没有想到它的这个头发的部分会断掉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把这个放回去，然后我再问问看牛魔丸那边可不可以就是帮忙处理。我们先把这个放回去，还是大家就是有经验的可以告诉我一下要怎么处理，就是这个小小断掉的头发。哦，怎么会断掉？但是它这个战损的头雕，我自己个人非常的喜欢。就是我本来买这只就打算说，我其实没有要换另外一颗头雕，我就是一直要放这一个头雕，因为我真的很喜欢它这个战损版本的头雕。给大家看这个细节，它脸上的这个血的颜料是有一点点假啦，但是远看还是会觉得超帅。它的细节的部分我都觉得很棒。好，又到了最难的时候，又要来组装了。上一支剪克呢超级简单，结果我组装了很久，这一次不知道要组多久。我们先把头雕放上去，不然到时候再断掉，我真的是怎么会断掉啊 ？OK， 超级帅。大家看他手这个细节，也是有做出来哦。这样才对。再来是披风的部分，怎么感觉这一支比上一支好组装蛮多的？披风的部分也比上一次好组装非常多，因为上一次我就是一直卡在披风的部分很久。这个要怎么装啊？
好难。OK， 真的帅，真的帅。只是他那个头发断掉，真的让我好伤心哦。火车的这个，再来是后面的这个大的特效，它这个特效圈要稍微用力压一下才会进去。大家有发现一件事情，我根本就把它刀的这个方向装反了。好了，大家，我把它这个刀鞘的部分装上去了，用吹风机吹一下，真的好装非常多。但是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后面这个腰带的部分有一点被我用断用松，就是因为它本来是粘在身体上，然后因为我就是把刀鞘的部分插进去的时候，就有一点点用坏它了。但还好没有很明显，这一支就是我非常非常喜欢，觉得它整体的特效，然后它给我的就是那种震惊的感觉，我觉得跟上一次剪克的不太一样，因为上一次剪克的就是 CP 值真的太高了，但是那一支它就没有什么特效，但是这一支它的这个地台的部分，还有它这个后面这个火圈上面有火车的残骸，然后这个。我真的觉得都做得很好，我自己很喜欢这一支，然后加上它的头雕的部分，我觉得它头雕的部分真的加分非常非常多。如果是普通的头雕的话，这一支可能以8000块左右来讲，我觉得有一点太贵。但是因为它双头雕，然后又加上它这个头雕的部分，我真的是太喜欢了。只是今天呢，就是组装的是很顺利，没有错，可是。他的那个头发断掉，然后加上他那个腰带的部分被我自己用断，我自己就很伤心。那头发断掉的部分，就是可能要再问问看牛魔丸他们那边会怎么处理。那因为我朋友是跟我讲说，如果是断一点点的话，很多人都是直接用3秒胶粘回去。但是如果要用3秒胶粘回去的话，我可能就不太想粘，因为其实也没有到很明显，但是我觉得一个美中不足的地方。那腰带的部分就不用说了，那就是我自己用坏的。其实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它这个名牌的底座啊，它只给了我一个哦，没有，它是可以打开的，我怎么那么怂？我刚刚还找很久，我想说是不是有另外一个不见了，还是漏给了？但这个呢，它也是有 LED 的，然后这个是它这个头雕的部分。大家有看到这边有写一个盐吗？我觉得这个好棒哦！是我也是很怕它这个，如果不小心倒下去，它这个后面的头发会不会断掉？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，谢谢大家看完今天的影片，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。后面呢一样会有它的特写，拜拜，拜拜。